小雨姐，你没事吧？孩子被黑猫抓走了。没事，我这就去带孩子回来。沈天，你刚生完孩子，还是我去吧。放心，我可是科尔星最厉害的王子。沈星，保护好小雨。这么快就追来了，把孩子还给我。这个不着急，你先看看这是谁。怎么会？小雨，心爱的女人和出生的幼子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呢？选择吧，我的王子。